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Amanda 的慢食慢语。天气越来越热，已经正式进入夏天了。今天呢，就教大家做一个黑芝麻冰淇淋。做冰淇淋的基础原料有鲜奶油、蛋黄、牛奶、细砂糖、盐、香草精。此外再加入黑芝麻粉，就是黑芝麻味的冰淇淋了。黑芝麻粉应该是可以买到已经打好成粉的了。如果你只有整粒的黑芝麻，那么就需要先把它炒一下。在一个干净的锅里倒入芝麻，开中小火炒个几分钟，炒到这个芝麻可以轻易的用手指碾碎，然后闻到芝麻的香味的时候就可以了。炒好的芝麻用搅拌机或是料理机把它打碎成粉就好了。我喜欢不要把它打得特别细，保留一点粗粗的颗粒，后面吃起来会更有口感。因为芝麻会出油，打的过程中时不时用刮刀这样刮一下杯壁。下面往蛋黄中倒入细砂糖，然后是香草精。今天我用的是直接把香草豆荚磨碎，就像研磨黑胡椒一样的，感觉用起来也是很方便的。用蛋抽打散，搅拌均匀，然后把100毫升奶油倒入汤锅里。这时候还剩下350毫升，后面待用。再倒入牛奶，开火来煮，把这个混合物煮到即将沸腾、锅边冒小泡的程度，就可以离火了。然后在刚才装蛋黄的碗下面垫一块毛巾固定一下，再把这一锅烧热的牛奶和奶油慢慢的倒入蛋黄中。边倒边搅拌，一开始倒的速度慢一些，到后面就可以加快。这个时候大家应该看出来了吧？其实我是在做卡士达酱。在草莓布丁杯那一集中，我也讲过卡士达酱怎么做，和这里是差不多的。倒好之后，马上把混合物倒回锅里，再拿到炉子上去煮，开小火，边煮要边搅拌。做卡士达酱最关键的就是要煮到合适的温度，如果你有个温度计可以去测一下。从75度开始，它的质地就会开始变厚，煮到80度左右的时候就差不多可以了，不要超过85度。温度太高，蛋黄会凝结，卡士达酱的质地就不会那么顺滑了。如果你没有温度计的话，一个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拿一个木勺子搅拌。当你发现卡士达酱的浓稠度已经可以这样覆盖住勺子的背面，用手指划过能够留下非常清晰的一道痕迹，这个时候就可以离火了。煮好的卡士达酱要马上倒出来，转移到碗中，然后继续搅拌，帮助它散热。如果你刚才煮的时候有一点过头，这个时候快速散热之后呢，也是有可能可以挽救回来的。现在再把黑芝麻粉倒进去，搅拌均匀。再加入一点盐，做任何甜品的时候加一点盐都会让味道更好。然后这个时候你可以尝一下甜度，应该是有一点过甜的，因为后面还要加奶油进去。先让卡士达酱在室温下降温一下，到它温热的时候呢，盖上一张保鲜膜，注意保鲜膜要贴着这个卡士达酱的表面，这样能够防止它形成一层硬皮。放入冰箱去冷藏。等它冷藏的差不多的时候，我们来打奶油，就是刚才剩下的350毫升鲜奶油。你可以用机器打，也可以用手工打。在抹茶千层蛋糕那一集中，我有讲怎么样手打奶油。把奶油打发到表面能看到纹路并且能 hold 住的时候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呢，之前的芝麻卡士达酱也已经完全冷却好了。用刮刀看一看它的质地，应该是非常浓稠了。然后接着把打好的奶油倒一半进去，用刮刀翻拌。拌的手法就和拌戚风蛋糕面糊是差不多的，只是不需要像拌蛋糕面糊那么小心翼翼的。现在呢，再把这个混合物
倒回剩下的奶油中，继续翻拌。可以换一个蛋抽来拌，会更好操作。就把它基本上拌到均匀顺滑就可以了。下面呢，就来开始正式的做冰淇淋了。找一个保温性能比较好的锅子，再找一个比它小一圈的碗放进去，在碗和锅子之间的空隙里呢，塞满冰块。这个碗之前我也是放在冰箱里头冻过的，温度也很低。接着再往冰块上撒盐，注意不要撒到碗里去了。现在这么做呢，是因为盐和冰混合之后，因为盐的融化会吸热，所以呢它会降低这个冰的温度。我们都知道冰本身是0度的，加盐降温之后呢，它就会降到比0度更低。这里呢我要加入30%的盐，用粗盐比细盐的效果会更好。就是冰块差不多用了1公斤吧，所以我加了300克的盐。按照30%这个比例加盐呢，可以让这个冰和盐的混合物达到差不多零下10度，所以就相当于是给它创造一个非常低的温度环境。现在呢，就可以把之前拌好的混合物倒入中间这个碗里头，然后呢，拿蛋抽这样慢慢的搅拌。其实呢，我们现在的动作就是相当于自制了一个手动的冰淇淋机，和机器是一个原理。就是在它周围创造一个低温，然后让它边降温边搅拌，这样它就会形成一个非常细腻的质地。冷冻之后呢，不会有冰渣出现。注意这个时候锅子的温度非常低，你可以戴一个手套保护一下，防止冻伤。这个过程你要有一点耐心，搅拌的速度不用太快，但是总共需要搅拌大概10到15分钟，直到这个质地变得非常的浓稠。当你的蛋抽划过的时候，感觉能够出现非常明显的纹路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再把它拿出来放到冷冻室里头去完全冻硬就可以了。如果你觉得这个方法还是太麻烦，那么下面呢教大家一个更简单的做法，就找一个保鲜袋套在杯子上，把刚才拌好的混合物倒入袋子里，袋子要能够完全密封。然后呢，再找一个比它大1号的袋子，在里头装入大半袋的冰块，依然是倒入盐，按30%的量加入，然后再把之前的那个袋子放进去，把装了冰的袋子密封住之后，包上一块布。然后就开始前后左右的摇晃它，也是动作不需要太快，但是你要持续不断的摇，大概也是10分钟吧。现在呢，你会发现很神奇的，里头的冰淇淋已经基本上变硬了。大家小时候应该都听过一句古训吧，学好数理化，走遍天下都不怕。今天是不是感受到了这句话的正确性呢？把它转移出来，放在容器里头，抹平整。这个时候可以尝一尝看，已经就是非常标准的冰淇淋的口感了。不过我们想要把它再冻得硬一点。刚才提到的这2种做法做出来的冰淇淋质地是差不多的，完全冻硬了之后就是这个样子的。不过我建议你们在吃之前还是提前拿出来室温下放置个15-20分钟，让它的质地稍微有点软的时候口感最好。用冰淇淋挖勺挖出来放在杯子里，或者是这样的小碟子里，最后还可以撒上几粒芝麻装饰一下。这样呢，不需要冰淇淋机，也不需要反复搅拌的黑芝麻冰淇淋就完成了。大家可以感受一下，这个质地是非常非常柔滑的，也没有任何的冰渣在里头，效果非常好。然后呢，在这个基础上呢，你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去变化，不加黑芝麻粉，它就是原味的冰淇淋。希望大家喜欢这一期慢食慢语。此外呢，还有一件事情要宣布一下，就是呢，我去年翻译了一本美食方面的书，今年终于上架了，在豆瓣阅读的平台上，我会把链接放在下面。这本书呢是讲西餐的，书中呢对很多食材和料理方式都进行了很详细的描述，就算是不懂西餐的人呢，看完之后应该也是非常受益的。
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按照下面的链接去买来看一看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还是不要忘记点赞、订阅以及关注我。最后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咱们下一期再见。